全山。现场吸引超过10,000名的粉丝为他顶着寒风听歌。在我的肩，依偎在我耳边，说是我不在。即便气温非常的低，而且风也很大，但歌迷还是热情的尖叫，再加上最后的烟火划破夜空。跨年加上元旦连两天的演唱会，最后是由萧敬腾带领狮子合唱团唱压轴飙歌。那么全场的民众热情尖叫，他连续唱了好几首的代表作，包含王菲、阿菲的小蝴蝶等曲目。那么随后是由缤纷的烟火齐放。再加上这个摩天轮的灯光秀点亮夜空，现场的民众气氛也嗨到最高点。